台风过之后呢，交流量减少，再加上停班停课，采收工作也跟着停止，让菜价应声来上涨。像是叶菜类和白萝卜，从批发价格就变贵，以一把菠菜来讲，就要250块钱。对，2斤7两嘛，一起拿一拿。嘉禾高生产的番茄结账已经要价155元，真的不便宜。受到山头儿台风影响，台北菜市场4号交易量只剩753吨，比起1号台风前抢收还有1628吨，实在差很多。挑挑拣拣，店里各种蔬菜都来一点。台风后到市场补货，民众多，但供应量变少，菜价就变贵。就连做早餐店的老板也有感。那个美国美生菜一斤都是100多块，100到200块这样。真的是买起来心里有一点会痛，半个月以后菜就会跌下来，不会，这次不会再更贵的了。豆芽菜、豆干跟葱，我不要选择贵的菜吃，就这样子，就吃肉就好。变贵的菜像是叶菜类，批发价格青江菜来到每公斤70元，大陆妹每公斤97元，白萝卜则是19元，便宜的菜则有芥蓝花一公斤49元。昨天前天去大市的时候，就那虽然到货量也很少了啊，可是去的人更少，所以昨天菜价比较便宜，可是今天菜价又贵了上来，可是并没有前天那么贵，比较多的鹅白啊、青江啊、大陆妹啊就贵起来了。买菜贵桑桑，台中第五市场出奇招，发加倍券，带着环保袋或环保餐具，就可以以100块现金换到200元买菜金，促进市场买气。这个风台吼，菜啥物拢起大跌嘛，啊，民众伫几下工就去问讲，这个券拜五要发吼，伊一定要来拜就对，因为物件贵，啊有100块来抵消，加减嘛有小补一下啦。这次山陀来袭，全台台风假连带影响到采收工作，也是菜价上涨因素之一。民众只希望台风过后，民生物价早点恢复正常。记者叶顺杰、叶志雄台报道。台北市医院因为台风假停诊了2天，部分是有开台风特别门诊，但是现在很多医生开始伤脑筋了，该如何来消化这2天台风假的病患？由于下礼拜四呢又碰上国庆日，就有医生预估了，至少要2到3周时间才可能恢复正常。看完整拿着批假单准备缴费领药，礼拜五一早的台大医院涌入跟平常一样多的病患。台北市风雨不大，放了2天台风假，原本挂号要看诊的就怕下礼拜拥塞，赶紧来看诊。对，我们也是怕说如果今天如果放上去的话，我们可能是不是又大家都要等很久，然后医生肯定要看很晚。职业灾害门诊，但是要延期的话是由医师在决定，那我们自己做门诊的去挂号，是不是能承认在这个假期的衔接？担心的不止大家，其实医生都知道，停诊后的2-3个礼拜会很惨。重症的、癌症的，常常都要来拿标靶药，哦，他你少一天可能都会有蛮大的影响，2-3周了，他会往后挤，大概2-3周的时间。这次台风假没看，下礼拜人就会爆量，爆量的状况之下会很惨烈了。真的会很惨烈，可能会从早上看到晚上去了。常规回诊追踪或是看检验结果的跟病人沟通改期，病人大多可以体谅配合，医院医师伤脑筋接下来要怎么消化病人。部分诊所则是2天台风假照常开诊，所以礼拜五没有瞬间涌入一堆病患。我们这边都固定有看诊，所以刚才比平常礼拜五会多一点点，但就一般的呼吸道感染啊、肠胃炎啊。山陀儿风灾过后，除了清理家园，各行各业也因为台风假得花点时间恢复正常步调。记者吴正宇、黄淑芬台报道。